岸不断传出使用化武，反抗军传播最新影像，指控政府军大规模使用沙林毒气，至少1300人死亡，其中许多都是孩童。大陆前重庆市委书记薄熙来在山东济南法院出庭，鬓角灰白，身形憔悴，昔日的意气风发模样尽失，被控三大罪状，儿子薄呱呱也被指控涉案，预计9月宣判。福岛第一核电厂300吨高浓度辐射污水外泄排入大海，东电束手无策。日本原能会可能上调到国际核能事件分级的第三级，严重异常现象。维京集团即将推出的太空旅行，双架飞机搭载太空船，景观从彩色变黑暗。5分钟的无重力飞行体验，一次要价台币750万。日本战败日68周年当天，安倍演讲并未致歉，上百名议员参拜靖国神社，遭外国游客质疑，日本民众飙骂围剿。欢迎朋友们，欢迎您准时锁定 TVBS Focus 全球新闻。今天全球重要大事，首先我们要来看的是很多人在今天的日报上看到惨绝人寰的同尸并列的照片。一个地方在一天之内可以死了1300人，这种惨剧有可能就是发生在陷入内战的中东叙利亚。叙利亚的新闻 Focus 报道了很多，但这一次的一张张照片最让人不忍卒睹。反对派在21号指控阿萨德政权的部队针对反抗军控制的地方进行发射火箭的化学毒气攻击，公布了很多照片，死者和伤患有很多都是小孩子。这些儿童全身没有伤痕，但是不血腥，却叫人看了更不寒而栗。他们多数瞳孔放大，四肢抽搐，口吐泡沫。化学专家看了影片跟画面，说是典型的神经毒气中毒症状。里面有一个小孩子，据说爸爸妈妈双双遇难，只剩下他存活。他苏醒之后他化学毒气下降低压运高是军一次用化攻击6月这名叙利亚小女孩不敢相信自己还活着，她的病床边遍布着伤者以及遇害者的遗体，1300条人命一夕归天。叙利亚主要反对派团体全国联盟指控，这是阿萨德政权发动的化武大屠杀。他们陆陆续续上传了影片，表示装有化学药剂的火箭在21号凌晨2点到3点之间，连番攻击首都大马士革的古塔区。真实性包括拍摄的时间以及地点无法获得证实。想当然尔，阿萨德政权维持一贯否认到底的立场，凡有反对势力子虚乌有。
华武专家表示，这些影片几乎不可能是造假的，因为死伤规模过于庞大，而且多数都是儿童甚至是婴儿。华武专家也指出，影片中病患的症状确实是毒气攻击才会产生的，包括四肢无力、严重抽搐、瞳孔缩小、呼吸困难以及口吐白沫。The symptoms, the convulsions that we've seen in many of these casualties and pinpoint pupils, and also the rapidity of death is usually synonymous with some sort of nerve agent. Sarin, a nerve agent, destroys your nerves. 所以接下来大家最关心的就是，是否真像反对派所说的，是阿萨德政权动用化武残杀同胞，还是另有其他势力介入呢？ It may well be that this is some kind of Assad homebrew, where he has managed to get elements of an organophosphate, mix it with other chemicals. 不过化武专家强调，除非取得死者或是伤患的血液以及头发样本，否则很难确定这波攻击用的到底是何种化学武器。而说巧不巧，非常刚好的是，现在叙利亚境内正好就有一组联合国的化武调查小组，在延宕了五个月之后，终于得以进入三个地点调查三月份的疑似化武攻击事件。We hope that they will be given access to the area.By the government. 正所谓来得早不如来得巧，包括美国、英国和法国在内35个成员国也都呼吁联合国的调查小组要立刻前往大马士革的古塔区进行调查，因为专家说黄金搜证时间就是48个小时，而联合国也紧急召开会议，只是结果听起来似乎是来得巧恐怕也没用。 Making what amounted to a very very bland statement indeed with really absolutely nothing new. She said that it was important that the council felt that the situation there was followed carefully and that any use of chemical weapons, if it has happened, is a violation of international law. 使用化武违反国际法，这应该是一种常识吧。75名叙利亚反对派联盟的支持者聚集在联合国总部大楼前，痛批安理会对叙利亚百姓的苦难置之不理。五个常任理事国连是否派遣特使团访视难民营，都在俄罗斯以及大陆的反对下难以达成共识。如今当化武调查小组仍刚好在叙利亚时，又爆发一波更加残忍无道的化武攻击，无疑将带给联合国更大的压力。只怕这样的压力仍旧无法结束叙利亚人所承受的痛苦与煎熬。 I'm alive, I'm alive, she cries. TVB 新闻综合报道。 She's surrounded by...国际社会如果更不了解，就不会重视，也很难有进一步的推动力。好，接下来我们要来看的是万方瞩目的前重庆市委书记薄熙来案，今天终于开庭，这是出庭的薄熙来。薄熙来从去年三月就消失在公众视线当中，今天在山东济南法院才露面，鬓角灰白，略显驼背。但最叫人意外的是薄熙来今天的大翻供，针对了受贿、贪污、滥用职权罪三大罪状，薄熙来显然是有备而来，他当庭翻供，强调他自己先前接受中共党内调查的时候，那个时候他会坦诚收贿，他形容是因为当时他的头脑一片空白。薄熙来在审讯庭上一来一往和法官的诘问对话，看得出来保持强势，庭审有两天还会继续进行。薄熙来在法警戒护下走进法庭，没上手铐的他面无表情走上被告席。8:43，山东省济南市中级人民法院一审公开开庭审理被告人薄熙来。已经一年半没有现身，薄熙来驼着背，身形消瘦不少，看得出刚理过头发，但理不掉，两鬓斑白。9:20，审判长开始宣读起诉书，薄熙来两手交叠，神色木然。这场世纪审判，薄熙来五个家属和媒体各界110人获准旁听。法庭就被告人薄熙来收受大连国际发展有限公司总经理唐肖林贿赂的事实进行了调查。薄熙来被控三项罪名，首先就受贿罪进行审理，被指控收受企业110万汇款。薄熙来明确否认，还在法官诘问时你来我往。检方还指控薄熙来曾透过妻子薄谷开来、儿子薄呱呱收受2179万汇款，薄呱呱首次被指涉案。薄熙来翻看起诉书，在法庭大翻供，他说所谓三次给钱都不存在，全是公事公办。在中纪委审查时曾经承认过，但这是违心之论，因为他当时脑中一片空白，希望法官可以合理公正审判。
被告人薄熙来及其委托的辩护人发表了辩护意见。薄熙来在法庭上的一举一动，大陆央视全球独家选择性播放的画面只有44秒，要得知庭审进度，济南法院更极为罕见的透过官方微博及时更新讯息。被告人薄熙来在庭审过程中情绪稳定，身体状况正常。在法院附近饭店上下午各一场记者会，也是为薄熙来案大开特例。法院前已经连着几天气氛相当肃杀。来，好吧，腿还响啊，一会儿一看到坐车进入法院，媒体就是一阵骚动。你都发给我们采访证了，为什么不能过去？无论各国媒体多么神通广大，都被远远隔了一条街。据新华社报道，六辆车组成的车队就是押解薄熙来的囚车，但另有一说，为了避免媒体拍摄，早已秘密有侧门进入法院。由外围警戒线到媒体采访区，至少得通过5道安检。清晨就来等待的，除了世界各国媒体，还有抗议民众。有人高举毛泽东的照片声援薄熙来。薄熙来毕竟给人民做了很多的事情，我们老百姓宁可要贪一点的，贪到点钱为了百姓做事的官，也不让在位子上不为百姓做事的贪官。场外闹哄哄，数千名警力像无所不在的监视器，不许任何人轻易跨越雷池。This case has had many twists and turns and has opened deep rifts in the Communist Party from the point of view of the top leadership of the party, which of course controls China and the courts. They want to get past this with the least fuss possible. 连线到一半又被阻挡，世纪大审庭讯为期2天，9月初宣判。薄熙来憔悴现身，已不见往日霸气。开庭第一天就翻供，要做最后一搏。TVBS 新闻综合报道。薄熙来的仕途早在去年9月28号遭到双开大闸伺候的时候就完全告终。这双开指的是中共中央政治局开除他的党籍，再开除他的公职，两项处分一起来。薄熙来从政的最后一站是重庆市委书记，这个位子被他坐得震天尬响，他也从这里中箭落马。2007年薄从商务部部长调任重庆市委书记，接替汪洋，隔年他就交出漂亮的成绩单。2008年外商在重庆的直接投资金额成长了170%，达到27亿美元。这一年重庆的年经济成长率冲到 14.3%，当年同年大陆的总经成长数字是 9.6%。 薄熙来在重庆大张旗鼓的扫黑也算空前，他展开了重庆打黑除恶专项行动，那一个行动就逮捕了3000多人。薄熙来在重庆展现的风格就是四个字，轰轰烈烈。埋头苦做的阿信绝对不是他，在他的任内我们到过重庆，当时第一手采访了薄熙来非常引以自豪的交巡警改头换面工程。对照如今薄熙来走上被告庭，重庆也人亡政息，只不过就是2-3年的时间，让人不生唏嘘。黑色头盔，贴身的华丽制服，重庆街头的女子交巡警特勤队是薄熙来在重庆执政时最亮眼的卖点之一，曾被誉为山城的一道风景线。如果你对我们执法有什么异议的话，可以打上面的电话。这不好，朋友问一下。送你一个小礼物，希望你在以后行车的时候注意安全。啊，谢谢。开罚单另赠小礼物，美女交巡警就有本事，让违规驾驶甘心受罚，还忙不迭道谢。三辆车就为了看我们嘛，然后三车追尾了，在桥上边。七，抓臂。用力一下。身手矫捷的女孩们平均身高170公分，平均年龄不到25岁，有空姐也有留学归国的硕士。1500名竞争者当中千挑百选，不到100人的美女部队在2010年薄熙来身世如日中天之际正式成军。交通指挥手势开始，1、2、3、4、5。我们以前站军姿要背那个十字架背在身后，然后头上要顶一个那个口杯，里面装满水，脚下绑的是那个2公斤重的沙袋，然后我们的双腿中间还要加一张很薄的那个扑克牌。
五个月的密训让美女焦巡警一扫花瓶的职业，要展现亲民，提高效率。当时重庆还把交警、巡警功能整并，首创复合式的焦巡警，在市区各个角落撒下据点，架设300个平台。现在我们指挥点对点之后，出警效率提高了2/3。薄熙来下的命令是要白加黑，5+2，就是要警察24小时日以继夜的服务。那一时期，重庆再也没出现目睹打架、交警束手无策、巡警看到塞车还得慌忙通报的场景。这么早上你知道吗？车这里，车有什么问题？出去公里啊，撞着狗，还是警车？我们还同行啊，你还有警灯、啊？喂，乖。违规民众糗上加糗，不但是因为违规被拦，更因为拦下他的是当时重庆正红的票选最帅警察。这是重庆为了强化法治教育的另一个创新点子，请交通警察主持电视节目。后台，后台，来，如果我是电线杆哈，你不小心撞上来，你这个车倒下去应该是怎样的一个情况？我肯定会受伤。受伤？那什么地方会着地？应该是头部。像老师对学生一问一答，重庆民众从怕警察到喜欢警察，这是薄熙来不遗余力要打造的形象工程。重庆的地图，然后它是放着我们的隐形盖的，就是说我们是重庆的特色，重庆，我们代表重庆。连在隐形盖上比划都力求优美弧度，代表重庆的美女焦巡警当初高调登场，随着薄熙来垮台，没声没息从街头悄悄退出，山城的风景已是另一番模样。TVBS 新闻综合报道。这不过就是2010年的事。好，接下来看的是今天有一段日本靖国神社外的影片公布，引发了议论纷纷。内容是日本议员到靖国神社致敬，遇到了一个外国人质疑，周围的日本民众大为光火，不但言语辱骂这个外国游客，最后甚至动手拉扯，情况变得非常的火爆。最后要出动警方才保住了这个外国人的小命安全。同一个时间差不多，那么德国的总理梅克尔则有破天荒的举动，他到集中营的遗址献花，哀悼二战期间被屠杀的犹太人。他对于侵略和残杀的历史亲口表达了哀伤和羞愧。对于二战的历史，日本政府的态度一向让邻国非常不满，不管是首相、官员、议员都经常到靖国神社参拜，哀悼在战争中死亡的日本人。但是其中包括了二战的甲级战犯，看在外国人的眼里，这些人当时侵略其他国家进行杀戮，怎么还可以向他们致敬？立ち上がって日本のために命を捧げてくれた日本の英霊の皆さんにですね、我々は心から感謝をする日はこの8月15日ではないかというふうに思いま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あなたはドイツ人だから逮捕されますと言ってますか？これどう思いますか？ドイツだったらね、あなたは逮捕されますよね、憲法違反だから。どう思います？何言ってんだ、なんで逮捕されたんだ、なんで逮捕されたんだ、お前なんで逮捕されたんだ、なんだ、おい、どういうことだ、もうしていいですか、なんで逮捕されたんだ、ドイツだったら逮捕される、お前とさえ土手日本だ、日本だぞ、なんで、わかりました、こういう日本は大丈夫です、随后这名外国游客受到围攻，日本民众甚至开始动手拉扯他的背包。之后日本警方出面，这名外国人才能够脱离现场。同样面对二战的历史，德国的态度完全不一样。星期二，德国总理梅克尔到纳粹时期的达豪集中营向被屠杀的犹太人献花致哀。Die Erinnerung an diese Schicksale erfüllt mich mit tiefer Trauer und mit Scham. Zugleich geht von Orten wie der KZ-Gedenkstätte Dachau eine eindringliche Mahnung aus.早在1970年，当时的联邦德国总理勃兰特到华沙犹太人纪念碑突然双腿下跪祈祷说，上帝饶恕我们吧，愿苦难的灵魂得到安息。Die Welt durch diese kleine Geste merkte, es ist nicht nur geredet, es ist nicht nur eben informiert und aufgeklärt, sondern es ist auch das tief empfundene, die Trauer um die Opfer.
德国后来要求在教科书里清楚交代战争的历史，特别是在纳粹集中营和大屠杀的内幕。Immer in der Hoffnung, dass wenn ein Mensch gut informiert ist, dass dann sozusagen zu der richtigen Erkenntnis kommt und eben auch erkennt, was richtig und was falsch ist. 现在的德国也有为战死的士兵修建的墓地，主要是抚慰死难者家属。但纪念战犯在德国是非常大的禁忌，法律甚至规定，公开对纳粹专政暴行赞同、否认或为其辩护的，会被监禁或是处以罚金。面对战争的罪行，德国是深刻反省的，但是日本却一直不愿意面对。官员还每年固定参拜祭祀战犯的靖国神社，被侵略的国家没办法谅解，外国人同样觉得不可思议。 TVBS 新闻综合报道。日本人现在要处理的重大问题是他们的核灾情况越来越严重。日本福岛第一核电厂辐射污水外泄的情况已经接近要失控了，每天除了有高达300吨的辐射地下水流入大海，最新发现是这个福岛核电一厂地上的储水槽也已经有漏水的问题，而漏水的辐射含量更高达24兆的单位。由于事态非常严重，日本原能会考虑要把日本这个福岛核厂的辐射污水外泄的严重等级，你现在可以看到啊，从这个国际核事件分级表的第一级是异常，往上推升到第三，那么就是严重事件。在这个表里面，我们看出来国际核事件可以分为八级，最严重的是第七级。那么大家晓得的车诺比事件就是第七级，另外还有前年的311地震，当时的福岛核灾是第五级。美国的三里岛事件具有外场的风险，那么这一次的福岛污水事件是311之后最糟糕的一次。福岛核一厂的辐射污水问题，东电解决不了，还不断出新状况。1000トンのタンクがたくさん並んでいるんですけども、水漏れがあるということを発見いたしまして。だけどまだまだこんなもんね。結局水からこうやって、全然内容もわかんないわけだ。最新发现漏水的地方是四号机的这个储水槽，有多达300吨的辐射污水外泄，内含放射性物质更高达24兆贝克勒。由于两周前日本经济产业省才公布福岛核一厂的辐射地下水正以每天300吨的规模流入大海，现在就连地上的储水槽也出问题。日本的原能会考虑要把辐射污水外泄的严重等级从国际核事件分级表的第一级异常上调到第三级严重事件，这也是前年311福岛核灾被列为最严重的第七级以来最糟糕的一次。絶対に流出してないとは言い切れないと思っております。由于距离储水槽50公尺的排水沟也测到每小时辐射浓度达6个毫西弗，不排除储水槽的污水早已流向大海。而这一连串的污水外泄，罪魁祸首则是每天从山边流向核一厂的1000吨地下水。一部分的地下水会流进毁损的核子反应炉建筑物当中变成辐射污水，并且以每天400吨的速度不断累积。虽然这些污水会存在地上的储水槽，但容量1000吨的储水槽大约两天就满了，有一定限度。储水槽是用四个圆筒状的钢板堆叠起来的，而钢板之间的缝隙则是用橡胶密封，比起一般的熔接组装要快速。福岛核一厂一共有350个构造相同的储水槽，过去发生过四次储水槽污水外泄的事件，全都是从钢板的接缝漏出去的。尽管这一次漏水原因东电说还要查，但橡胶密封的寿命只有五年，很可能早已裂化不堪负荷。どこで線量を測定したというような記録はなしですか？はい、そこは記録までは作っておりません。つまりあくまでパトロールした人の記憶だけの問題ですか？今チェックシートはあって、ちゃんとなんていうんですか、そういう、不自然な箇所というのは、なかったかというチェックはしているんですけれども、どこでやったとかっていう細かい記録までは残しています。不可思議的是、311都过去两年多了、東電对于福岛核电厂的管理依然漏洞百出。储水槽里没有放水慰藉来监控污水量，而厂内1000多个大大小小的储水槽只靠作业人员一天巡逻两次，根本无法全盘掌握。根据東電试算，从前年五月到现在，福岛核一厂流入大海的辐射水当中所含的放射性物质竟然高达30兆贝克勒，远远超过运转中的核电厂一年的排放基准。大変にご迷惑をおかけし続けておりますこと、この場を借りまして本当にお詫び申し上げます。
再多的道歉也无济于事。东电如果不能阻止辐射水问题持续扩大，新一波的福岛核灾才正要开始。TVBS 新闻综合报道。说了很多年的维珍太空之旅，十二月要起航了。现在你知道吗？有65个人报名，他们所付出的代价，一张票要折合新台币750万。多久呢？就2.5小时。而真正逗留太空的时间，750万换得的是5分钟。有这么多人报，待会儿为你报道。欢迎回来 Focus。 很多人常在嘴巴上会嚷嚷说好烦啊，好想换个环境看看，换个环境离开地球，这代价有多高呢？750万。英国维珍集团推出的太空之旅试飞成功之后，那么现在大老板理查布莱森宣布今年12月真的要起航往太空飞去，一张票价折合台币750万，现在已经卖出了640个位置，名人富豪很多想要登上太空探险。尽管呢最后在太空真正逗留的时间不过就5分钟，但这些已经报名买票的人当然认为750万元值得。太空旅行倒数计时开始，the start of a, you know, whole new era of space travel. It's going to be tremendously exciting. Everything's possible, I think, after today. 维珍航空的太空旅行即将在今年的12月正式上路。伦敦的旅行社已经将太空旅行上架销售。But if you want to go far, far and away, well, you've got to look, and then you'll find it. Space.太空之旅一趟要价25万美金，约合台币750万。对名人富豪来说，只用口袋里的九牛一毛就能见识真正的九霄云外，大家纷纷来报名。好莱坞大明星里奥纳多·迪卡皮欧、偶像歌手小贾斯汀，当然自家老板理查·布兰森也在乘客名单之列。另外，太空物理学家霍金也想要尝试。How many seats have you actually sold?We've sold around 640 seats. 一趟太空旅程总共要花2.5个小时。太阳刚刚升起，太空船就准备升空。特制的太空船有2架飞机载着升空，飞到50000英尺的高空丢下。这时太空船发动向上高速推进，冲出大气层的同时，天空的颜色也由蓝色变成了黑色。乘客这时进入无重力状态，窗外就是水蓝色的地球美景。太空船逗留在太空的时间只有短短的5分钟，之后太空船开始向下坠落，在天空中滑行，最后自行降落在地面。太空旅行的价格或许太遥不可及，但想要尝试太空漫步的感觉，不妨可以试试无重力飞行。飞机以仰角47度慢慢升上天空，这时重力会增加到1.8G， 感觉上体重变了2倍重。这时飞机忽然开始往下坠，有趣的事情就发生了。Oh my goodness! The aircraft's been flown into freefall and gravity's been cancelled out, and I'm floating.这是利用物理原理，乘客在密闭的机舱中，当飞机以自由落体的方式下坠时，重力就会消失。一张票价4000美金，约合台币12万元。旅行的意义就是探索未知，到太空甚至是到月球，对人们来说已经是个不远的梦想。 TVBS 新闻综合报道。回到地球，我们 focus 的是埃及。今天头条谈的是叙利亚内战惨烈的涉嫌用化学毒气攻击自己同胞，而埃及情况呢，则是埃及军政府镇压穆斯林兄弟会。而现在多了一个新的变数，掌权32年的埃及前总统穆巴拉克今天获得正式裁定，会释放他，而且检方不得再上诉。他牵涉的贪污罪尚未定论，而穆巴拉克已经羁押超过2年，出狱后的穆巴拉克会被软禁，这是埃及全国实施紧急状态的一部分。尽管如此，在这个时间点放出他，无疑是火上浇油。
斯林兄弟会当然有可能再抗议，而临时政府的军队恐怕也会再行镇压。监狱外军方武装戒备，监狱内穆巴拉克涉及的贪污罪已经被裁定可以释放。Yes, to release him, but we are waiting some procedures. Thank you. 尽管法院裁定可以放人，但是8月25号还要针对他曾经以武力镇压示威者的事件开庭审理。在法院判决之后，埃及总理随即依据这个月颁布的紧急状态法，下令软禁穆巴拉克。不过，多数国际观察家仍然认为，此时此刻放穆巴拉克出来是在火上浇油。现在这个关节眼上，我觉得释放穆巴拉克对危机局势有火上浇油的味道。将大大刺激这个穆兄会穆尔西的支持者的斗志。我个人认为明天也就是埃及的周五又是一个危险的关节点。穆斯林兄弟会已经誓言持续抗争，针对埃及政府之前的镇压行动，欧盟各国外长召开紧急会议，最后做出决定，停止向埃及输出军事设备的出口许可。至于冻结50亿欧元经济援助的提议则没过关。فالمفترض احنا دلوقتي نحاكم مرسي ما نحاكمش مبارك لان هو ما عملش هو فدى الشعب ووقف جنب الشعب وساب البلد اول ما طلبنا ان هو يمشي مشي لكن دوكا مسك في البلد واتباعه والناس كلها اللي انتوا شايفينها دي واللي حصل في البلد ما مرضيش ربنا ما مرضيش حد من الجزر اللي حصل ولكن الوطن فوق كل اعتبار انا عندي رئيس فاسد ورئيس مخادع الاثنين يحاكموا 打开电视播的都是这些抗议画面，一边是不断叫嚣，另一头是临时政府派来的军队，民众出门买菜坦克就停在身边，偶尔还会发生零星枪响。 But now in this bloody and increasingly intense conflict where both sides seem to despise one another, a third group has emerged that says both sides are wrongAnd look out, because this group is armed. Armed with pots and pans, and lots of clanging and banging. It's extremely relieving and fun. Every night when the clock strikes 9, the movement's members lean out of windows and balconies.用敲打的方式，每晚9点欢迎加入第三势力。网络发讯息号召，立刻有网友回应。每晚敲锅打鼓，就像个疯狂的女人。至少我只是用力敲打我的锅，我拒绝非黑即白的论述，也拒绝沉默。敲锅打盘的所谓第三势力，对已经厌倦血腥冲突的埃及人来说，成了唯一可以发泄情绪的出口。TVBS 新闻综合报道。来到商业市场来看的是，很多人现在都在高谈阔论 3D 列印，说有第三波工业革命，但是逆向风潮往往在这种时候也会吹起。有一个平台叫做这个 ETSY， 那么现在呢，有人简单说它是手工艺术品的 eBay，让有好手艺的人把自己的手工卖到全球。它最特别的地方是在网站上先组同好社团，用社群力量来推广手工，每个月的访客已经高达4000多万人，交易金额也超过6500万美元，让这种手工交易横跨全球150个国家。У каждого в жизни есть своя мечта, страстное увлечение или любимое дело, которое наполняет смыслом всю твою жизнь. Для меня это обувь. 爱滑板的俄罗斯年轻人渴望用自己的双手做出一双属于自己的鞋，没想到他的手工鞋子竟然可以卖到世界各地，让长期失业的他找到工作，也找到了梦想。Сейчас я действительно горжусь, что я делаю что-то своими руками и представляю возможность своей команде создавать действительно уникальные вещи и гордиться ими.不止他靠着好手艺赚钱，越来越多有满腔热情喜欢手工制品的人有机会把自己的得意之作卖到世界另一个角落，放上这个平台 Etsy。 People who go in are just shopping with this anonymous shelf of products, and I wanted the marketplace itself to be a community, which is something that I'd seen, you know, growing up and traveling around in Europe. And the idea that you could do it on the web and have it be this global community that's talking to each other and buying and selling handmade goods. 居家摆设、珠宝饰品、男生的、女生的、小孩的礼品、工艺品、婚饰。2005年创立的 Etsy 是意大利文 Oh Yes 的意思。
鼓励艺术家们在平台上分享创作理念，为自己产品行销。它让你组成社团，找寻同好，利用社群推广作品。在 Etsy 上的社群数量已经超过3000多个。Etsy for me has been amazing because it allowed me to take this hobby and turn it into a business. Anything could be a light.I always think of things in terms of a three-dimensionality, in terms of a space, layering, and a building up of different materials. 将产品卖到世界各地去，目标做大手作商品的市场。Etsy 被称为下一个 eBay， 每次上架只收$0.2，交易则抽3.5%费用。因为收费低价深受创作者们喜爱，如今每月访客数4000万，每月交易额$65,000,000，买卖家遍布全球150个国家。Oh, I'm sorry. This is awesome. Etsy 更从网络走进实体，还常会和当地创作者、艺术家共同举办活动，利用同好力量拉近距离。在 3D 列印当道的时代， Etsy 再次唤醒人们对精致手工的感动。这个面向全球的商务平台，让每个创作者都能轻松当跨国生意人。 TVBS 新闻蔡明勋、翟轩综合报道。来看脸书创办人兼执行长马克·祖克伯最近发表了一个计划，他万丈的雄心是想让这世界上2/3的人口，大约45亿，或者呢有一说是50亿，这些现在接触不到网络的人，未来全部都可以上网。这计划实在太庞大了，所以脸书创办人祖克伯邀请了网络浏览器公司和很多手机业者，总共算起来有6大企业公司共襄盛举，他们要积极推广全球网络普及，看看需要几年。Getting the next 5 billion people to have access to the internet, I think is one of the most important problems in my generation. 29岁的脸书创办人马克·祖克伯一开口就野心勃勃，由他发起的一项新计划将大大改变未来世界。The idea is called internet.org. Its target, the 5 billion people around the globe without access to the net.祖克伯认为，虽然现今网络连接了全球10亿人，但是仍有多达50亿人没有接触网络。他把解决这个问题视为重要使命。We use things like Facebook to share news and catch up with our friends, but there, they're going to use it to decide what kind of government they want, get access to healthcare for the first time ever, connect with family hundreds of miles away that they haven't seen in decades. 祖克伯利用网络浏览器公司三星电子、爱立信、诺基亚、高通和联发科技参与，好让网络在亚洲、非洲、拉丁美洲等开发中国家普及。方法包括研发更便宜但优质的智慧手机，方便更多人连上网络。If you get great people together, then over the long term, you can accomplish some pretty amazing things. 此外，脸书也正在研发让脸书 App 减少耗用的频宽，提高数位资料传输效率。祖克伯目前已经投资超过$10亿在这个任务，未来还会投入更多，只为了让世界变成真正的地球村。 TVBS 新闻陈佩如综合报道。来看的是说得到也做得到。美国一个很有名的健康节目主持人，本身是个医生，奥兹医生。最近呢，他在生活里面发生了2起意外事件，立刻奋不顾身的去急救，让很多人看了叫好。这台轮胎都悬空的计程车卡在纽约曼哈顿人行道上，右边车头灯处不仅凹陷，还带着血迹。一辆计程车撞到2名路人，包括一名英国女观光客。车祸当时，办公室就在附近的奥兹医生刚好经过，看到伤者，他赶紧上前帮忙急救。And I felt somebody nudge me, and I was a little angry. And I said, "I'm waiting for a doctor." And I heard, "I'm Dr. Oz." Here are my doctor's orders. 穿着医师袍，奥兹是美国有名的电视医生，主持健康谈话节目。只是这次他不是在电视上出现，而是真实的急救现场。这并不是奥兹医生第一次在街头救人。上周他才在盐湖城马拉松赛中替一名53岁的跑者急救，帮他捡回一命。The experience of having Dr. Oz watch over me and care for me was incredible. 两次意外都刚好在现场的奥兹医生，对于自己的经验有为，则是相当谦虚。奥
奥兹医生把这次急救女游客的功劳归功给其他人，谦虚的态度更让他的善行成为传遍美国的佳话。 TVBS 新闻综合报道。国际新人物报道，今天一定要看的是打击之神林姆伊朗，今天在纽约洋基主场第一个打击就击出了安打，这支安打是伊朗美国职棒生涯合计第4000支安打，全场3万多球迷见证历史时刻，当然欢声雷动。他的老家日本立刻在街头派报，分享伊朗4000安的伟大成就。日本首相安倍晋三也夸林姆伊朗非常了不起，期待他接下来达成美职生涯3000安打纪录。欢呼声中，林姆伊朗从蓝鸟队投手手中敲出职棒生涯第4000支安打，再看一次这伟大的一刻。林姆伊朗在纽约洋基主场缔造生涯4000安打里程碑，全场36000多名球迷欢声雷动，洋基队友也跑上场向这名纵横美日职棒的安打王道贺。And the Yankees come out of the dugout to congratulate him for a great achievement. 数字というよりも、こういった特別な瞬間というのは自分の記録が作るものではなくて、結局は僕以外のみんなが作ってくれるものだというふうに強く思いました。林姆伊朗在日职9年击出1278支安打，转战美职击出2722支安打，职棒生涯超过20年，2981场比赛达成4000安打里程碑。而4000安的好消息也轰动故乡日本爱知县。是立刻发号外，让日本民众也沾沾喜气。おめでとう。みんな待ってました。昨日の夜から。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而媒体也到了铃木老家报喜讯。打った瞬間ですね。おお、やっぱりね、ほらっときましたね。コツコツコツとしたその積み重ねか、それが今あると。とてつもない数字だと思います。野球界に新たな偉大な目標ができました。朝鮮本当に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林姆伊朗击出每日通算4000安，也成为世界职棒史上第3位挤进4000安俱乐部的会员，脱下头盔向全场观众致意。39岁的林姆伊朗即使头发花白，还是说要挑战美职生涯3000安打才会考虑退休。 TVBS 新闻综合报道。一七六三十Focus 气象，这是台美离开后的一天。气象专业主播任立瑜任先生啊，大家想问的是，明天开始进入星期五，小周末加周六日两天，是不是就是台风后的风平浪静？还不完全平静，要等到礼拜六、礼拜天呢，才是完全离开了。云图上看，你看台风现在这个地方，这个呢就是大低压区里面。那么其中呢，你看这一大片云层还是很不稳定的，我们只要在这个范围之内，还是容易出现比较大的这种降雨。从天气图上也可以看得到了，你看这就是低气压区了，高气压在这边移，这个整个低压区也会往这边离开，等到这离开高气压影响的话，那就恢复到前一阵子的夏日型的这种天气，明天还不会有的。因为呢，明天呢我们的天气，你看这就是明天预测图，我们还在低压范围之内，还是有西南风，高压还在这个地方，并没有过来的。要到后天呢，那么后天呢，你看高压就升过来了，那么我们的这个南风已经慢慢离开了，所以说到后天开始呢，我们就恢复到夏天型的天气，也就是说礼拜六、礼拜天，礼拜天更是如此，也都是高压的影响了。但是要注意到南边身边又有低压区出现了，它会慢慢的靠近过来，会不会又变成台风或对我们天气有什么影响呢？是下礼拜了，我们下礼拜那么都会注意到这个地气压它的发展了。整个天气来讲呢，当然我们刚讲了还有不太稳定的，所以呢我们说礼拜五还是低气压区，还是西南风，所以说南部地区还是好雨，其他有午后的这种大雨了，风浪还是很大的，礼拜六开始才会减弱，所以礼拜六、礼拜天才是比较稳定了。我们再来看看风浪，这就是风浪，今天的风浪周围你看这么大，5公尺以上的浪高了，明天呢还是很强，后天呢开始减弱了。所以说礼拜六以后我们的天气才恢复到正常的夏天型的天气。看看预报。
北部的地区明天仍然是有午后阵雨，白天温度也升起来了，升到33度，中部一带同样是午后的阵雨了，南台湾就不见得是午后了，而且有的地方会比较大的这种雷雨，甚至有会有豪雨出现，东台湾相对是雨比较少，外岛也是比较缓和的这种天气。最后提醒大家，明天南部地区还是有豪雨出现的机会，这是今天的气象。谢谢您收看今天的 TVBS Focus 全球新闻，祝您晚安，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电视台现在为您播放的是地球黄金线。